说到战争戏中有大量的这个枪战爆破的戏份，那演员的辛苦程度呢，可想而知。但除了会有生命危险以外呢，他们究竟会遭遇哪些辛酸事呢？咱们来听听看我的战争剧组啊，三位主创刘烨、王珞丹和杨佑宁的独家分享。礼拜七，娱乐新天地的观众大家好，我们是我的战争剧组，王珞丹、刘烨、杨佑宁。出演战争戏难免吃苦头，整天在漫天烟灰中赶戏，这感觉真是谁拍谁知道。战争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可怕。那个烟是就鼻孔里边就不说了，就隔天早上有的时候起来这儿吐一口痰哈，那痰还是油黑的。整天那个灰头土脸的，基本上都看不清楚我们长什么样那种。出演战争戏，除了拍摄环境差之外，具有一定危险成分的爆破戏也必不可少。再加上这一次导演彭顺花费血本购置了10万发子弹，演员们基本上每天都要穿梭在枪林弹雨中。彭顺就是把敌人组织在这里。那一场戏其实我觉得那场真的蛮辛苦的，因为我们是自己吊威亚，那其实在实拍前就已经试拍已经试了十几次了。对，那每一次摔下来的时候，我跟叶哥都多多少少都会撞到手啊、膝盖啊、伤到腰。导演一而再、再而三地跟我强调说，等一下后面会有一个很大的爆点。然而，最让三位主创崩溃的是，在这样高强度的工作下，他们竟然还遭受了演员们最不能忍受的事情——发胖。二胖子，当时确实比现在胖一些，拍地儿太冷了，零下几十度，然后那个一冷的人就特别想吃东西。对，我这个从来我不找冠冕堂皇的理由，说为了角色什么增粉，没有，就是因为太冷了。就我都圆了，真的吃的我也太冷了，大家一直在吃，不吃就冻得不行。娱乐新天地，上海采访不到。